朋友们，早上好！看看我们家这儿又下雨了，一场秋雨一场寒。看我们家老孙，起早就在这挑蘑菇。妈，哎，这是昨天收那点蘑菇，我们回来都是要重新挑的。秋天了，一天比一天冷，记得多加衣服啊！我里边穿的那个什么，一个线衣套里头了。我都穿的棉裤和毛衣。朋友们看看，哎呦，这个盆里头是挑出来的这些蘑菇。我们所有的蘑菇收回来之后，都得重新这样挑，把这些像这种晒干了、压碎的这些蘑菇都得挑出来，或者这些过于小的蘑菇也都挑出来。你几点过来挑的？我这样睡不着，起来就过来。你这脸上蹭的黢黑的，你这蹭的啥呀？我上那边去盖柴火了，下雨了。你看收了布盖柴火了啊！这也睡不着，起来挑啊。我妈5点起来挑蘑菇，什么都整。对，炒混。你看，那给我这咱吃。泡一泡咱吃。哎，你看这蘑菇，这个挑，朋友们，你看这些小蘑菇，这是挑出来过于小了，然后因为它碰了，它就容易发黑。泡这个雨水里泡一会儿，泡开了，你看，泡开之后就是这种整个的小蘑菇，特别好。还有这个，你看，妈，你看这全整蘑菇。我们这儿烟雨朦胧的小村庄。妈，咱进屋吃饭吧。你做好了？腾上就完事儿呗，现成的。行，吃完饭就干。面子粥，这是面瓜和晒芸豆扒下来那个豆儿。豆角粒。这是早上买的豆腐，这是昨天晚上炖的豆角，这是我妈蒸的大花卷。我来到了我的庄园，我的蜂场。我们今天要为蜂场安装一个新的监控，因为这个小房盖上了之后，它比我后边这个房子要高一点。房子那个监控够这边的时候，就是有一点，就是监控看这边的时候有点吃力，看不太清楚。然后我们在网上又买了一个现在的就是挺先进的这个监控，然后可以跟踪人报警的那种。今天我们全家上阵给它安上，不矮吗？不矮，这挺高了，这3米半了。3米半。啊，3米半都。那个板是干啥？挡雨的？这个啊，就这样挡雨，正好盖着这个桶，那个往里落雨落雪。啊，到时候这个是一个管儿，那个能盖的不往这里头淌水。对呀，冬天淋雨淋雪淋都把它下满了，到时候一放这个管不就苦了吗？再就那个容易烂是不？对呀，啊，真聪明。这是啥？这准备个木板儿，上那什么用的？那摄像头用的吧？嗯。5块钱1米10米线，9米线，5块9米呗，6块是，5块钱1米啊，得多少钱？45块钱啊。又花钱。又花钱了。买吧，买去吧，陈老板。买9米吧啊。买个余富点的吧。到时候吧，行，可以深，可以。那咱把这个电机不能撤了，电机不能撤。朋友们，现在我的任务就是
把这个摄像头连上网啊。这是一个怎么弄的？这是一个这样按的，对，这样按的摄像头。这是一个电源说明书。洋洋，哎，你看那美亚阿姨又给发的好吃的，我看看看好不好？我看看，我姨又给我发啥好吃的了？哎呦喂，这老大个儿，大石榴。嗯，哎呀，这大石榴太漂亮了。哎呀，太大了，我这手太小了。这大石榴比手大。这还一箱石榴，2箱呢。石榴，这还一箱梨。这个梨咱之前不收到1箱吗？这后到的又一箱，又1箱啊，2箱。2箱梨，2箱石榴。哎呦我的天哪！朋友们看看，我阿姨又给我送了2箱大梨，2箱石榴，超级大个。你看我的手，一个梨比我的手还大，弄不过来的那种啊，赶上脸大了。谢谢美阿姨，这个石榴和这个大梨我都收到了，谢谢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这石榴太红了，哎呀，这个带劲，红玛瑙，像不像红玛瑙？太好了，35块。漂亮，吃一个。哟，哎，行，甜不甜？甜，太甜了，真好吃。妈，你尝尝。嗯，老甜了是吧？可甜了，老好吃，老好吃。我爸回来了，快，我们这有美食。给你这石榴，你尝尝。石榴，老好吃了，老甜了。给我这个。这个咱这个像乌龟子似的。啊，你别说这个粒儿挺像啊，小红粒儿一粒儿一粒儿的。跟那乌龟子粒儿差不多。但乌龟子是酸的，这是甜的。